大家好，我们继续分享《孔子论语》子路篇第27节，子曰：“刚毅木讷，近人。刚就是不容易改变，也就是说我们人啊，用工具，哎，刀啊、斧啊，无法加工，那么称之为刚，也就是不容易改变。那么这里就是不改变，坚持不改变，哎。”义就是意义的义，哎，上面一个阳，下面一个我，哎，阳是代表善、平等的意思，我就是 low，哎，那么意思是什么呢？就是平等的获取，哎，公正的获取，遵照法则的获取，那么这个义呢，就指着规则、法则。这个道理，请注意，刚毅就是坚持平等的原则不变，哎，永远就是至始至终坚持这种平等的准则不改变。木呢，树为木，那么其实树呢有一个含义，它能够平衡的站立，哎。能做到平等，树能够立起来是因为它平等，哎，它能够平衡，所以从某种程度上就是平等。但是呢，它不说话，它却做到平等，但是它不说话，哎，称之为树嘛，树那没有什么语言，我们跟人类的语言不同嘛。讷呢就是难言，说话对他来讲很难，或者他很难说话，就是不说话，像树一样只做平等，哎。平衡而，不说话，称之为木讷。那么什么意思呢？大家自己能够品出来，就是像父母一样，只做不说，做什么做平等，不说。近视呢，不需要走路就到达，你就坐在那儿就能到达，伸手即得，称之为近，那么在这里呢，就是几乎，你这很近的嘛，就是一样了。你再远，那么就是一样的嘛。那么在这是接近，几乎就约等于，就是差不多的意思。这个近，仁我们说就是一撇一捺，就是离人，就是成功的做成一个人。那么也就是说明心见性。那么孔子在这儿说的意思呢，是什么呢？就是坚持平等的原则不变，至始至终的坚持平等，像树一样，只做平等，平衡不说，就是通过行动来给大家展示平等，就像上面写的叫木那个难言嘛，就是说不说话，只是展示。那么这么做到这样的人，那么就几乎可以说是，做人成功了啊，就是离人了，就是明白道理了，就是通达了。那么这里呢，孔子我也感觉就是对君子呢有一个实权啊，君子其实就是做成人的人嘛，那么当中的道理大家自己去慢慢品。好，这一节非常简单，也。很好理解，大家自己去再慢慢的去品。好，谢谢大家。